本影片由草莓果玩具的店赞助播出。我要先放。因为最大的问题是，我原本要玩的，我们已经有一胜了，我们加油！我原本想要玩这个的。为什么我们有一胜了？我们胜在哪里？胜很棒。不知道要问哦。要我手推我刚是黑胡子吗？吓我一跳。其实我是，怎么不行？登场效果封锁。我操！哎，你先嘛。这个不行。后攻后攻。加油！开启雷神打烂的话，第一下场。好，好，消失了。2-2。好，我赌了。战役，我赌了。你可以加一支1000，相信加谁？我赌了。想一下，加赌。我赌了。这5张决定我的命运。还行啊，还不错。9000的9000里的，看到了。太好了。常规操作6000头，小魔丢一手，分2张，跳这里。是一个7000可以400星，回合抽。启动，先举手，所以现在就不能抽牌了。对，好，启动6000拳，走，KO 他，大5个。这一， 7000拳效果。5000的，胜后。 7000的， 11000口风。哇，这好凶哦！看2个，然后跳一次。先拳。他会收费，会收费。哎，他是6，那我弹。没关系，反正这个题没差哈。抽一，你看你要。舞蹈。胜到对8动。红被常用的全部都被那个。 9动，开动，对，一战，然后可以加1000，我可以开动玩家，好，3都打，他是11000，对选。你要教我，你知道教我吗9000，有没有教我11000打几？你打那么好。效果。 5000的，效果。2、7、1、6000的，这是哪一个？有一起出现。对。换你，有线的还不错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 9000里面。不能这样，雷神还毫无压力。真是讨厌的牌。我压力啊，这样效果。 10000。我们再开启动，好的。手。
发现你的。没错，重赛，重赛。就选你的。白痴。是谁在底下？对，嗯。1万这样，要1万。谢谢，我压力有点不要问，我快输了。